再见爱人结束了，梁松和何美妍下车选择了继续生泡在一起，但是他们的莫比乌斯环并没有消失。到这里大家都已经看出来了，这个莫比乌斯环主要是何美妍造成的。但有一个问题仍然有争论，何美妍和梁松谁更善于说谎？有的小伙伴觉得是梁松啊，有的小伙伴觉得是何美妍。今天我们就一个个事件来对比一下，谁更善于说谎。先看头巾事变，何美妍的事后描述是这样：今天我们开车吹得灰头土脸，是不是？上去的时候他戴个口罩，我用我的帽子挡着。因为他开车嘛，他也没手拿。下来的时候是我开车的，我说你的头巾能不能借给我一下？因为我的手没有办法拿那个帽子挡着，他不借。我的帽子给你，你的头巾给我用一下吧。我强烈的表达了我的诉求，他不给。是不是听起来梁松特别过分呢？那真实情况是怎么样呢？我们直接看视频。你看我脸上是不是都是灰？你把你这借我呗。好的。你等一下，你犹豫啥？你不想摘是不是？那别摘，不想摘别摘。不想给我就算了。你的头巾给我，你用这个啊，你用我的帽子挡一下，不然我没有东西挡。不给。你会发现啊，何美妍的描述绝大部分是还原了事实的，但在关键的2个点上做了处理，就传递出和事实完全不一样的意思，进而造成现场的所有的人都站他这一边。第一个关键点就是何美妍刻意忽略了开始梁松是愿意借给他的，自己拒绝，并且说了算了。如果提了这一点呢，就会显得第2次要头巾有点无理取闹的，不是你自己说的算的。所以刻意忽略这种对自己不利的事实，不去提它，这样只谈第2次借头巾，就会显得梁松的问题很大。第2个关键点，我们看他复盘的全部内容，会发现中间有一句不是事实描述，而是主观想法。这句暗示了当时和梁松有一个约定，一个默契，谁开车谁戴头巾。但这个默契是何美妍事后编的，绝对不是事实，也不是当时他心里的想法。因为何美妍当时如果是这么想的，就不会在上去的时候第1次在梁松在开车的时候向他借头巾了。何美妍的想法肯定不是这么一句，但是加上这一句之后，整个描述给人传递的意思就变了。去掉后的意思是向梁松借头巾是一个请求，对方是一个满足请求的迁就方，是牺牲方，自己是受益人，对方是没有义务一定要迁就自己的。就像在地铁上说自己身体不太舒服，要求在座位上的乘客让我先坐一下。但加上这一句之后的意思就变成了梁松借出头巾是梁松的义务，他应该遵守约定。我提借这个只是提醒梁松该到遵守约定的时间了。就像地铁上的孕妇专座，就是专门设立给孕妇坐的，那么你是孕妇就应该优先坐。一个意思是我要求别人迁就自己，另一个意思是对方没有尽到义务，不是我事多，直接从欠别人变成了别人欠自己，站在了道德的高地。但这样的操作也其实需要梁松的配合。梁松如果直接说出真相了，他为什么不站出来揭穿呢？很明显，梁松他是真的忘了。梁松其实已经非常习惯于何美妍对记忆的定义权，这点上在很多事件上都能看出来，他直接全盘接受了何美妍对事件的还原，认可何美妍说的这个就是当时的事实。说起来梁松真的是一个大大咧咧的人，他是不计生活细节的。在他的脑海里，第一次何美妍向他借，然后他愿意借，何美妍拒绝几次之后，何美妍说算了，他就真的以为事情过去了。哪怕到这个时候他被全场指责，他也没想起来这一个对他有利的事实。吵架吵不赢，记忆力还不行，难怪被何美妍欺负得死死的，幸好有摄像头。说到这个节目的奇妙就在于，你是假的，你就会露出破绽。头巾事件中，何美妍对关键事实上进行了一些处理，扭曲了事实，主要是在2个点上，所以算他这一个撒谎得2分。那梁松呢，没有撒谎，但被动的认同了这一个扭曲的事实。接下来我们看下一个夜间厕所事件，还是先看他们对事情的描述。梁松的事后复盘是这样：就像我们在外面，他上厕所，他觉得那个厕所太脏，他不愿意去上。我就开玩笑，我说有始有终嘛，你拒绝我们也是个好寓意，你拒绝给我搞干净，然后他就会不开心。何美妍对这个复盘是不认的，看你又在乱讲，这样子的，那个厕所脏，我说我不去，他就调侃一下说，有始有终嘛，挺好，感受一下呗。我说我不想感受，要不然你帮我把它冲掉，要不然我就等着呗。到他嘴里就变成了，你就给我把它冲掉。你就是这么说的呀。我说要不然你去冲掉，要不然我就在这等着，你别非让我进去感受这个，我不想感受这种东西，对吧？你为啥要说这样的话？重点不在这，我就说你没冲掉就说算了，我就等嘛，我也没勉强你非要干啥，对不对？重点是你
脸拉下来了，就已经在跟我说一些那种点，你知道吗？我拉下来了吗？那么黑我还拉下来啊？何美妍觉得梁松有逼她一定要上洗手间。第二个，他没有强迫和命令梁松去冲厕所。第三，他没有挂脸。那带着这3个问题，我们来看回放视频。太好了，我没有回放，可以还原了。哎，我等一下吧。没事，小豆都是好寓意，有始有终嘛。说白了，啊，勇敢一点。你感受一下吧，这个都是好寓意，有始有终嘛。看啊，这里我是完全没有听出来梁松有逼迫何美妍的意思，更多的是一种鼓励的感觉。在梁松的优先级排序中，认为解决生理需要是高于厕所肮脏带来的影响的，所以他鼓励何美妍忍受下就行了。毕竟要上厕所的是何美妍，憋着难受的也是何美妍自己，所以这里是属于何美妍撒谎加1分。那你去感受去吧。我没有，我怎么感受啊？那你帮我冲一下呗。同样的，这里我没太感受到何美妍的是命令的，从语气上来说，命令的意味不浓，只是说提出了一个要求。这个要求呢，从梁松的角度来讲，可能是不太好拒绝。当然，梁松有可能是从对何美妍的了解、日常的习惯来看，像这一类事，他如果拒绝了，以后就会有比较不好的后果，所以他认为这个是命令。但在我这边听来，我觉得梁松这个算撒谎加1分。接着再看啊。还好吧，这个很干净啊，甚至还有一点香香的味道。我帮你喷点那个杀虫剂吧，好不好？不，我不，别搞。但我没办法，我忍着算了。哎，没事儿。不是，你说让我去感受一下，你说这话这是干啥呢？是吧？这个地方就非常明显了，何美妍是挂脸的。何美妍事后说自己没有挂脸，这明显是在说谎。那你就憋着呗。为啥你？我没有逼你，好，当我没说啊，不好意思。好，当我没说，不好意思，你别生气啊。我等出来。整个厕所事件最终的情况是何美妍的语气更像请求而不是命令，所以梁松撒谎加1分。第二个是何美妍确实是挂脸，何美妍在这里加1分。第三个，梁松是没有逼何美妍去上厕所，何美妍再加1分。第四个，何美妍复盘的时候说，我说要不然你帮我把它冲掉，要不然我就等着呗，这句是不存在的，实际上是分开在2个地方说的2句话。当时他要求梁松冲厕所的时候请求不是这句话，他的撒谎加1分。那为什么他要做这样的改动呢？原句是你帮我冲下呗，体现的是求助，自己是受益人，梁松是给予帮助的那个人。替换成这一句之后，变成了一个2选1的请求，变成了我本来是等着这个选项，是梁松自己要去冲厕所，求助的意味就变弱了，变成了我没有求你干呢，我也不欠你的，我2种都行，是你自己愿意去干，责任就转移到了梁松了。这个情况和头巾事变的那句是一样的，美化自己，让自己从被帮助要求别人帮助自己的这样的一个道德压力下解脱出来。所以最终是何美妍在这里有3处说谎，梁松有1处。到目前为止，总分是何美妍5分，梁松1分。接下来我们再看著名的水坑撞车事件。那我们先来看何美妍的描述。开始开了，回去的路上，然后我不是撞那个树了吗？我今天讲了，我就是慢悠悠的撞上那个树，是因为我的注意力在看这边的泥，我想不让它溅起来，我想绕，结果撞上去了。他第一句话是你觉得好玩吗？他第一句话是你觉得好玩吗？我当时我的理解是我在看这个地，我没有觉得好玩。你这句话，我觉得你有一点点阴阳怪气，我会觉得有点阴阳怪气。梁松对此的回复是：我的本意是你第一次开车，觉得好玩吗？然后我也是笑着愣愣，小豆豆好不好？2人对当时梁松的语气有不同的理解。其实除了语气之外，还有一个事实问题，那就是何美妍到底是为了什么撞上了车？我们带着这2个问题来看回放。是好玩吗？我没有好玩，我没有看见，那怎么办？我倒车吧。怎么倒？试一下踩油门。好多的水坑哦，然后帮我摆正可以吗？梁松的原话是：你是好玩吗？不是你觉得好玩吗？后者是一个带价值判断的嘲讽，但前者有可能仅仅是疑问句。从梁松的语气来看呢，我觉得他这里更多的是疑问句。主要证据有3个。第一个是何美妍撞上后自身是笑呵呵的，这很容易让梁松认为撞车这个事情是何美妍故意而为之，为了好玩。第二个证据是梁松说话的语气很平静，
没有嘲讽的声调。我们来看慢速回放啊。是好玩吗？第三个证据是何美妍解释不是后，梁松很自然的接受了，并且教他怎么倒车，没有任何进一步的嘲讽动作。是好玩吗？我没有好玩，我没有看见，那怎么办？我倒车吧。怎么倒？试一下踩油门。好多的水坑哦，然后帮我摆正可以吗？所以对于争议41，梁松阴阳怪气的嘲讽说的话，你觉得好玩吗？这个是何美妍撒谎。我们接着往下看。然后帮我摆正可以吗？你说我怕它慢了就陷住了，所以我没有敢踩那个。发现没？何美妍在当时解释撞车的原因是没敢踩那个，大概率是刹车，因为怕踩刹车之后会陷住。事后他想指责梁松的时候说的撞车的理由是：我今天讲了，我就是慢悠悠的撞上那个树，是因为我的注意力在看这边的泥，我想不让它溅起来，我想绕，结果撞上去了。慢悠悠的开，因为注意力在泥这边，怕它溅起来，想绕过，结果撞上去。发现没？这个撞车理由2次的描述不一致，为什么呢？当然原因和之前一样，为了摆脱自己的责任，并且让梁松的行为显得更加不在理，没敢踩刹车，那是自己的责任。换成慢悠悠的撞到树，并且是为了防泥土飞溅，那当然显得正当多了，并且撞车的危害也小多了。在这种情况下，梁松还来阴阳怪气的嘲讽，就显得更无理取闹了。而事实是，既不慢，因为忘了踩刹车，也不是为了防泥土飞溅，现场自己也是笑呵呵的。在这种情况下，梁松问何美妍：“你是好玩吗？”是一种自然而然的反应，想确认一下是不是故意在玩乐逗玩。事实2，撞树理由上，何美妍也撒谎。接下来我们来看何美妍对接下来自己发火的这一段的复盘。然后接下来到后面一段，我又一个泥地，但是我看到它掉了一根毛毛虫，然后它是这样坐着的。如果我要绕开这滩泥，那它就会撞到那个毛毛虫，所以我还是就慢悠悠从那个泥里走了。然后他就说：“你看你这不就故意往泥里开吗？这是不是好玩吗？还是咋的？”就是续上刚刚那一摊了。我说：“因为那里有个虫，我看到了这个东西，我还往那开，我不是有病吗？”这一段描述中哪些是真的呢？我们重点关注4个事实。注意看呢，短短的这一段，何美妍说了4处谎话。事实3，梁松的姿势并不是何美妍描述的手肘伸出去，反而是抓住顶棚，也就是不会因为伸出去碰到毛毛虫，也就他的这一个往水坑里开，避免撞上毛毛虫的理由是不成立的。事实4，然后他就说，这里仿佛梁松是无缘无故的嘲讽他往坑里开，而事实是何美妍主动问：“我会是故意的吗？你觉得？”而梁松在感到何美妍在指责他的时候，解释为什么自己这样说的时候，正好碰到他往水坑里开，才说这个。好玩吗？我会是故意的吗？你觉得？我没有啊，我没那个意思啊。就是我看到你往树上撞，然后包括这个坑，你我为什么不往这边走呢？在这里刻意忽略了对自己不利的事实，也就是自己主动问。梁松在解释，要是加上了自己主动问这个事实，接下来要说梁松嘲讽他往水坑里开，就会显得梁松有点情有可原了。所以不能将就这一个事情。事实5，何美妍复述的梁松的话和梁松说的原话对不上。梁松说的是为什么不往这走呢？看你故意往坑里开，没有何美妍说的这不是好玩吗？这个句子，并且这句话还是为了解释何美妍的追问。在梁松说的话上，何美妍也撒谎。为什么不往这边走呢？那你故意往坑里开。事实6，何美妍复盘时表达“我有病”这一句是接在我看到虫了，还往虫那里开，我有病吗？但事实上现场说的是我往坑里开，我有病啊！我故意往坑里开，我有病。要吵架了。哦，来了，炸了。细品一下这2句话的差异，一个是故意往坑里开，我有病吗？另一个是不避开撞虫，我有病吗？前一句是纯粹的抱怨发脾气，后一句变成了我因为爱护生命，哪一个更站在道德的高地？同时也将发脾气的这个话语换成了平静的描述，给人的感觉仿佛当时是心平气和的说出了这句话一样。就短短的关于水坑撞车这么一段回忆，何美妍就撒了6次谎，全是为了让自己变成更有理的一方。反观梁松，他就只记得自己当时没嘲讽何美妍，其他的事实全盘认定何美妍说的就是当时发生的真相。这种情况下，他不被欺负拿捏，那才奇了怪了。上一季的麦琳呢，大家嘲讽他是梦到哪句说哪句，就前后不一致的话，特别容易看出来段位太低了。而何美妍在这里撒谎，往往是只在细节上
做了一些小的改动，让自己变成有理的一方，也就是所谓的9分真1分假。你不详细进行一一对比，你很难发现他在这里做了有利于自己的陈述。我是野生 AI 产品，一个工作在 AI 最前沿、爱琢磨、爱思考的产品经理。